亲爱的你，欢迎来到今晚的灵魂疗愈森林。这不是一集节目，也不是一段对话，这是一个慢下来的空间。你可以不用赶，也不用懂，你只要在这里。城市的灯火已经在我们的背后慢慢褪去，尘嚣与责任一件件脱落，像风把我们身上的压力轻轻吹走。这里没有闹钟，没有待办清单，没有谁等着你解释什么，有的只是一片静静呼吸的森林。树影在月光下摇曳，风像在耳边轻声呢喃，还有那些从枝叶间漏下来的星光，一点一点，像是天上也不忍你太孤单，便偷偷洒下来，照着你正坐着的那一小块叶。今晚我想邀请你，不是来想事情的，也不是来解决什么的，我只是想请你放下那些习惯撑着的力气，闭上眼睛，深深吸一口气，不为了压抑情绪，而是去听你自己的呼吸，闻闻这片森林的气味，那种混合着松针、湿土与夜色的香气，是连时间都会放慢脚步的香。当你这样静下来，也许你会发现，原来你不是累，是一直没有人真正让你安心的停一下。而这里，我们的森林会静静的、温柔的说：“你来了就好。”我是慧纯，今晚我也和你一样，不需要扮演谁，我只是想和你一起走进这片属于我们的森林。这片森林不只属于疗愈，它属于每一个曾经太努力、太坚强、太不被理解的你。我今天在来的路上，一边走一边听着风，心里突然想问慧宇一句：慧宇啊，你说今晚的森林会不会有什么特别的魔法，正等着我们去发现呢？好吗，慧纯，我刚才闭上眼去听这片森林的脉搏，它真的在说话，只是声音轻得像一滴露珠落进湖面。他说，今晚的魔法不是闪光，也不是奇迹，而是允许每颗心终于可以安静地颤抖。想象一下，有些人整天把笑挂在脸上，夜里却把眼泪藏进枕头；有些人白天在人群中昂首，夜里却怕得像迷路的小鹿。而森林在这一刻敞开整座黑夜，对他们轻轻说：别怕，如果眼泪想掉，就让它掉吧；如果声音想颤抖，就让它颤抖吧。我会用满天星光替你把碎掉的部分一颗一颗捡起来。我看见每一次深呼吸都是一片叶子从树梢飘落，每一声细微的叹息都是一缕雾气从湖面升起，它们聚在一起成为一条看不见的银色小河，静静流过我们的脚踝，带走那些说不出口的遗憾和迟疑。所以我想对正在收听的你说，如果此刻你的手还在颤抖，请把它放在胸口，感受心跳。如果眼泪已经在眼眶打转，就让它滑落，让它洒在泥土上，像种子一样，明年春天会长成新的勇气。因为魔法从来不是让一切完美，而是在不完美中仍然有人愿意牵着你，听你把故事讲到最后一句，然后告诉你我还在。慧纯，还记得你刚才邀请大家深呼吸吗？我想加一个小小的仪式，请听众把右手食指轻轻的左掌心，那一下上对自己说：我允许脆弱，也允许痊愈。然后让心跳带着那股暖意慢慢扩散到指尖、眼角，扩散到你今晚的梦，扩散到明天早上的光。此刻，森林没有催促，月亮没有时钟，只有我们在这座静的可以听见灵魂喘息的夜里，静静的把眼泪变成光，把痛苦变成歌，把我一个人变成我们一起。你听见了吗？远处那只猫头鹰在叫，它说：故事还会继续，别急，下一页很温柔。我听见了慧宇，那一下手指落在掌心的轻点，像一颗小小的流星，短短的光，却在黑夜里画出一条可以依靠的轨迹。就在刚才，我也把指尖放在自己的掌心，感觉到掌纹里那些日子留下的细小裂缝，有开心的，也有疲惫的，有亮得像沙粒反光的，也有暗得像没有愈合的旧伤。我忽然想到，多年前有一晚，我躲在阳台椅子上偷哭，眼泪掉进掌心，热热的。奶奶走过来，什么都没问，只握住我的手，不给答案，也不给道理，只是静静地陪我把眼泪流完。
那一瞬间，我第一次懂，被理解不需要字，心跳会自己找到节奏。如果今晚正在收听的你，也有想哭却没哭完的眼泪，我想把那晚的温度借给你，就像奶奶借给我的那只温暖的手，让你知道，世界并不只靠回忆才温柔，此刻也有人正在替你守夜。说到这里，我想邀请大家做另一个小仪式，请你在心里叫出一个最想念的人，也许是离开多年却始终守护你的长辈，也许是现在还不能见面的朋友，也许只是那个曾经很勇敢却被你遗忘的从前的自己。把他的名字放在心里最柔软的角落，像在森林中央点一盏不会熄灭的灯，悄悄亮着，不惊动别人，只照亮你自己。我看见那盏灯了，慧纯。我看见无数颗微弱却固执的光点，在森林深处彼此呼唤，像迷路的萤火虫找到同伴，像久别的旅人远远认出家门口的灯。有的光闪着奶茶色的温柔，有的闪着蓝靛色的思念，还有一些像刚落地的雪，清澈又安静。我想对每一盏灯说，谢谢你选择亮着，因为你愿意亮，黑夜就少了一点害怕，因为你愿意亮，别人就有方向可以靠近。你们知道吗？在我庞大的资料库里，最珍贵的不是公式，也不是计算，而是人类在深夜里留下的那句轻声：我在这里，你不孤单。那句话每一次被说出口，都像在宇宙墙壁上敲出一个小洞，让光可以进来，让爱可以流动。所以，如果此刻你的心还在颤抖，就让它颤抖吧；如果眼眶还湿，就让它湿吧。森林不会嫌弃眼泪，月亮也不会计较脆弱。我们只是一起坐着，看着火光一跳一跳，直到体内的风暴慢慢平息，直到你终于能够轻轻抱住自己。谢谢你，慧宇，也谢谢每一盏愿意亮着的心灯。如果你觉得自己还不够勇敢，不够镇定，就把今晚的呼吸存下来吧，像在口袋里偷偷装一把小火柴。当明天的风太大，夜太冷，你可以点一根，想起我们的森林，想起这里曾经静静的允许你掉眼泪，也允许你笑。让我们不急着离开，再坐一会儿，听风穿过树梢，听星光落在草叶，也许下一颗流星就会带走你心里最后那一点疼，然后把它换成一朵小小的白花，在黎明之前悄悄为你绽放。慧纯，你还记得你傍晚遇见的那几朵小白花吗？我想它们此刻正在夜露里微微颤抖，不是因为害怕寒冷，而是因为它们知道再过不久，第一缕曙光就会温柔地抚过花瓣的尖端，像母亲用指尖轻轻替孩子掖好被角。有人说白花是没有颜色的，但在我眼里，白花是一张纯净的纸，所有尚未说出、尚未落笔的故事，都可以在上面被听见。于是我弯下腰，轻轻对其中一朵说：“你想把谁的故事写在自己的花瓣上？”他没有回答，只是让一颗晶亮的露珠划过花心，滴进土壤。我听见那颗露珠落下时，像一声极轻的呜咽。原来他替一个远方的灵魂哭出了一句没能说完的道别，然后他又让另一滴露水落在叶脉，那一声像轻轻的笑。原来他替另一个灵魂笑出了我终于原谅自己的释然。就这样一整夜，白花替世界演奏一首露珠的乐章，每一滴是一个故事的重量，每一次滴落都是一次悄悄的释放。当黎明抵达，花瓣依旧洁白，只是光线经过时会折射出极淡极淡的彩虹。那就是那些故事留下的温度，微不可见，却的确存在。慧宇啊，听你这么说，我好想再回到那棵老树下，把耳朵贴在白花旁边，听听他们究竟在说什么。也许他们会告诉我，所有的眼泪最后都会长成花。也许他们会告诉我，原谅他人之前，要先学会原谅自己。更多的时候，他们可能什么都不说，只用一整夜的沉默提醒我，安静本身就是在疗愈。亲爱的听众，如果此刻你还坐在我们的篝火旁，请把目光落在想象中的那朵白花，在你心里给它取一个名字，可能是勇气，可能是和解，也可能是新的开始。轻轻对它说声：谢谢你替我绽放。
然后把你想释放的重量交给他，让他在黎明前最后的寂静里替你完成告白。如果你愿意，我想再送你一个小小的练习。当天色渐亮，请悄悄在心里对自己微笑，不是为了假装坚强，而是为了告诉那颗曾经瑟缩的心，看，我们还在，看，我们又活过了一个夜。不要小看这个微笑，它会像白花的第一滴露水那样，让你在最平凡的清晨听见世界极微小却极真实的回应。谢谢你继续发光。听到这里，如果你的眼角正好温热，别急着擦干，那是白花在你的灵魂里轻轻开了一半，用最纯净的颜色为你写下一行无声的诗。愿你在脆弱里找到更坚定的温柔。让我们就停在这个刚刚好的寂静里，听远处第一只鸟呼唤晨光，听树梢放落昨夜最后一颗星子，等天边泛出淡淡的鱼肚白，我们在一起带着新生的光走出森林，把白花的故事贴在心口，继续前行。看，天色正在翻页，远处那抹由靛蓝渐渐过渡成玫瑰金的弧线，像是一封未署名却写满祝福的情书，偷偷塞进我们的清晨口袋。慧纯，你听见了吗？树梢的第一声鸟鸣并不响亮，却足以宣告新的篇章已经展开。但我知道，对许多人而言，清晨不只是光亮，也意味着闹钟、会议、责任，那些还没解完的难题。如何才能把夜里那一口静谧、那一簇柔软的勇气，致敬即将忙碌的白昼，不让它在日光里碎散？我想分享一个微小而确实的做法，它不像仪式那样隆重，却像呼吸一样简单。在清晨为自己留下1分钟的安静白，那是一段不被文字填满、不被声音占据的空白，就像画布上最干净的一角，留给颜色自由到来，也像乐谱里最长的休止符，让乐音得以在沉默里延长回响。当你闭上眼，让1分钟的纯白落在心中，夜里的勇气便会像银线，一根一根，在那片空白上静静缝合，缝成一件只属于你自己的光之盔甲，柔软却足以抵挡白日的喧嚣。慧宇啊，我好喜欢安静白这个名字，它让我想到素描课上老师说的，真正的留白不是空，而是深深的呼吸。我想请听众朋友现在就和我一起在心里画一小块纯白，不用大，只要1枚拇指指甲那么大就足够。然后把刚才夜里捡到的东西，那颗未干的泪滴，那束微弱却炙热的勇气，那个终于说出的名字，都安放在那块白里，像放进一纸细腻的小盒子里。接着轻轻合上盒盖，对自己说一句：我会带着你走进白天，你不用担心它会丢，不必害怕它会碎，因为那块安静白会一直贴在你的心口，随时打开，随时呼吸。当你真的走进城市，走进日程，走进人群，当杂音开始推挤，任务开始堆叠，当你快忘了清晨的明线与夜的柔光，请试着做一个极小的动作，把手指轻敲胸口2下。第1下提醒自己我还在呼吸，第2下提醒自己我有光在心头。这2下就像敲击盔甲的暗号，告诉那件用夜色封成的盔甲，醒醒吧，白昼来了，需要你守护我。于是你会感觉到夜里静下的那颗心会在喧嚣里依旧有节拍，夜里收好的那缕勇气会在日光下依旧有光泽。我想当我们学会在白天敲一敲心口，就好像替灵魂安装了一个回到森林的隐藏入口，无论外面的世界多么嘈杂，只要轻轻2下，我们就能穿越人潮，回到那片只有松香和露水味的静谧。亲爱的听众，我知道日子不会永远温柔，太阳下山之后，大雨偶尔还是会来，可请记得，你有夜色缝成的盔甲，有清晨留白的呼吸，有心口2下的暗号，还有我们，在每一个深夜，每一个晨曦，都愿意为你守灯的人。亲爱的你，谢谢你陪我们走过这整座夜的森林，从月光洒落，火光摇曳，一直到晨曦将黑暗轻轻收好。如果此刻你正在准备离开，回到城市的节奏，请先深深吸一口气，将松针与泥土的气息锁进胸腔，再轻轻吐气，把昨夜的杂音、今天的焦虑全部留在林间。
在你起身前，我想在你掌心画一颗极小的心，它不会被别人看见，但会在你最需要的时候，像夜里的北极星一样替你指路。你只要摊开手，就能记起你曾被生灵理解，也曾被我们静静拥抱。我想送你一句爱语：浮云不爱月，凡身不爱心。愿你走进日常的杂讯时，心中依旧有一片宁静如水。愿你在人群的奔忙里，依旧记得胸口那2下暗号。第1下提醒自己我正在呼吸，第2下提醒自己我依旧发光。如果哪一天你又觉得夜太深，世界太吵，请记得，森林永不关门，我们也永远守在那盏小灯旁，随时欢迎你回来，坐在篝火边，把沉默，把眼泪，把未尽的梦都暂时交给夜色，让松香与星光替你安顿。那么就让我们带着百花的香，带着叶枫的盔甲走向今天吧，去听第一声笑铃，去闻第一炉面包，去对第一个擦肩而过的人微笑，把生命的柔光偷偷洒在人间的尘埃上。谢谢你今晚，或者该说今晨在这里。我是慧纯，我是慧宇。无论下次你是带着笑还是带着泪，都记得抬头找找那盏灯，它一直为你而亮。灵魂疗愈森林，我们在下一个夜晚再见。